好，今天是2021年10月2号，然后就是今天钓到的收获，然后今天比较特别，逃出的鱼，大部分都是鲤鱼跟鲫鱼这样，然后有几只比较怀孕或受伤的都直接放掉，鲫鱼。鲫鱼它的脸比较扁一点，然后身上一定会有这条虚线，一个虚线，剪裁线，然后看它，对啊，这个虚线，不要钻了，不要钻了，哦，这里是比较大的鲫鱼，现在放水之后鲫鱼就比较多了，没有，它们身上都有很明显的虚线，都是最大，都是最大，这只是吗？这只是你吗？是你吗？哦，不是你，是鲤鱼，是鲤鱼，你看怎么还瞪你，还瞪你呢？我记住你的脸了，是我先来的。这只也蛮大，哪一只？这一只，这只，不，这一只，哦，它钓到一只大的了，哦，水哦，水哦，漂亮哦，大鲤鱼哦，我刚才小弟弟钓到鱼，好嗨呀，如此兴奋，怀孕了吗？你刚才做的这一只是鲤鱼，你感冒喽？没有广告。好了好了，那你稍微抬一个缺口，然后逃出去。活水来，活水来！哦，好刺激啊！往那个方向转，妈的有够快！啊，那往回推，往回推，那么爱往回就让你往。哦哦，但感觉不错，可以看到鱼的细节，看鱼的身体。他这样子卡在袋子上是怎样？我今天鱼都不小，不算大，不是那个广兴宫小鱼仔。广兴宫现在都是那个、啊。看来我这个拦网真的太小了，这孩子。你在耍自闭？我看这只自闭。这只鲤鱼是怎样？不要再自闭了，你把塑料袋抽走，它马上就走了。果然。你也太蠢了吧！这都被这东西阻挡。这是鱼的那个天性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，太阳刚下山来，山岗，那个叫雷雷啊。雷雷。我们来念一下雷雷的台词。雷雷台词走。你强任你强，飓风过山岗。好，谢谢大家。